故意假装加了一些就是西班牙文，晚安我的太阳。为什么会晚安我的太阳？太阳其实在阿美族那边在阿美族这边，太阳是妈妈的意思，就是告别自己的就是母亲辈的一个长辈，这样晚安我的太阳这样。哎，你们有买 CD 吗？吼，所以你们应该知道歌词了吧？好了，我应该还是要先讲一下歌词。突然想不起来我歌词是什么。你在你带来七里花的香，因为我们家那个像竹篱笆都很喜欢有种那种七里香，有没有？然后七里香的香味非常的，那味道非常好。然后我说你带来七里花的香味啊，然后我的眼泪就掉下来了。你在夜里唱歌，是在安慰我的心里。这样，乌力，我们讲乌力不是那个乌力乌力乌力，不是西班牙文乌力，乌力是去吧去吧，你心里不再会有，你不再有悲伤，去吧去吧，你不会再有担忧。这样，然后你的名字啊，你的名字被风吹到永远，就是乌安安，安安是你的名字。这样，你的名字啊，你的名字。被风吹到永远，一样无力无力，去吧去吧，你心里不再有悲伤，然后去吧去吧，你不再有担忧。这首歌的意思是这样子。